老大，我手机电池一天都不耐，要充好几十遍，都想换个新手机了。别换好不好？太卡了，一点都不耐用，我不想用了。将就一下吧，换了电池还能用好久。我就是想要新手机。知道你想换，但现在还没钱，等过一段时间再换。就想要新手机。别委屈你一下，到时候一定给你换。就是电池老化了，换个新电池就跟新机一样了。换个电池好不好？那我吧。老板给他换个最好的电池。那就换木柏油品那个电池，保持适应点，容量更大一些。是不是这个？对对对。那么便宜还送充电器，刚换我护不好。1年之内有问题找我就行了。你看师傅拆机都那么细心，难道我对你不信心吗？你对我都抠抠搜搜，自己充钱手机都不舍得给我换。哪有？那我现在不是给你换最好的电池了？电池容量更大一些，而且可以免费试用7天。你看师傅这么说了。那好吧。可以了，这个是送的充电器，跟新机一样。还行吧。进水了，然后一充电就这样没用了，但是滑不动。泡水还是进水啊？没有泡水，然后进水。拆过没有？没有拆过，都是原装。哎呦，还有水，这里有腐蚀。修好了，这里腐蚀掉了，50块钱搞定。还是你最廉，其他他们店都要换总成哦。是吧？我抖音上看到哎。给你上素材。要打根码。可以。打根码的，比较社恐一点。可以，基本功能都没问题，绑2个小时，可以了。怎么了？按键按不到。3个按键都用不了。30块钱。可以啊。屏幕脱胶的，给你点点胶水就行了。也。可以了。用是没问题。对，怎么了？帮我切的卡了，把卡切走了。哟，这么严重了，弯掉了。不用了，送给你们了。这个不要了吗？还能值个20块钱哦。最近芯片涨价了。试试。还有救吗？这个？显示屏坏了，这个曲面屏的整个一起换哦，320，看要不要换？大概要多久？40-50分钟。这个要绑1个小时的。换位。小米14，买了团购。哦对。小米14 Pro 这里。OK。可以了，这个要绑1个小时。绑1个小时。对。谢谢。老板，我这平板不开机了，帮我看一下吧。能充电的呀。过一会儿开机，一下子就关掉了。直接死机了哦，应该是电池的问题了。破电池180。电池的问题哦，都软掉了，你看。电池为什么会软掉？正常电池是比较硬的，软的它就是不蓄电了。可以，就电池的问题。这个要绑1个小时哈。那个电池。15 Pro 充电1000多次了，团购买了吗？学这个要多久？快的1-2个月，看要学到哪种地步了，学几年都有可能。正常都是边干边学嘛。拿外地热线充电哦，正常用就行了，套餐里面的充电器。对。